被称之为厄运先知的英国预言家派克，他因为最近准确预言了英女王的去世，再一次引起大众的关注，特别是他对前美国总统特朗普的预言是不是亦都会应验呢？特朗普是不是如他所预言那样重返白宫呢？美国的中期选举结果又是怎样的呢？美国关注，我向你保证普京不会进入乌克兰。特朗普告诉欢呼的人群，他双管齐下的外交策略对俄罗斯的严厉制裁和与普京的私人关系将阻止俄罗斯军队入侵乌克兰。特朗普指出，阻止战争爆发比起战争爆发无数乌克兰人遭受人道主义灾难危机后再去援助他们要好得多。我们刚刚又向乌克兰发送了130亿美元，这个令到我们对乌克兰的援助接近800亿美元，不应该这样对待乌克兰，应该及早帮助。特朗普特别指出，美国拜登政府未能够阻止俄罗斯的入侵，但是如果他本人还在白宫的话，普京是不会发动战争的。拜登政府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前的确多次发出了警告。特朗普说，好了，这个令到我更加愤怒，原因不同，这个是以前从来都未发生过的。特朗普跟着就披露说，他就入侵乌克兰曾经严厉地警告过普京。特朗普说，普京知道我在这里的话，他是不会这样做的。我说过，普京，你不会这样做的。特朗普说，普京他知道这一点，他知道的，他是知道的。特朗普继续强调说，我是对俄罗斯实施大规模制裁的人，我向你保证一件事，普京不会进入乌克兰，我向你保证，我向你保证，没人比我更强硬。特朗普提到目前台湾海峡的紧张局势，指出和俄罗斯发动入侵战争的事件一样，他严厉而又和北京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保持好的关系的处理方式，可以避免中共军队企图围困台湾的现状。特朗普似乎很了解统治中国大陆的中共当局权力斗争的残酷，他评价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普京一样是凶狠的，又是很聪明的。我认识了很多外国领导人，让我告诉你，和我们的领导人不同，他们处于游戏的顶端，特朗普说。并且他指出，习近平以铁腕统治，而统治的人口达到了15亿，这个足以讲明他是很聪明的。特朗普披露他在和习近平的谈话中清晰地表达了他的观点和理解，即是习近平就是中共当局的国王。习近平说他不是国王，我说在我这里你是的，你是终身的总统，这个是一回事。特朗普回忆说，所以我和习近平在一起，我和他相处得很好，尽管私人关系很不错，但是之前特朗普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曾经披露，他就台湾问题警告过习近平，如果中共当局对台湾动武的话，这样将会承受不能承受的来自美国的后果。因此和普京一样，特朗普认为他和习近平的私人关系以及强硬的对中共当局的政策可以防止当前的台湾紧张局势。特朗普说，你有没有注意到很多北京船只在台湾海峡盘旋？顺便讲一句，我是总统的话，这个也都不会发生。特朗普表示，他根本不会放弃美国曾经控制的阿富汗首都喀布尔以北40英里的庞大的巴格拉姆空军基地。特朗普说，我们本来可以安全出去撤军的，我比任何人都更想出去，我是将驻军降到去2000美军的人，但我们也都应该因为中共而保留巴格拉姆空军基地。巴格拉姆空军基地在几年前花费了几十亿美元来建造，距离中共制造核武器的地方只有1个小时的路程。
特朗普披露在2020年杜哈撤军协议签署之后没几耐，在和塔利班领导人阿卜杜拉加利巴拉达伊的电话谈话中，他警告如果塔利班对美国人造成任何伤害，美国将会进行大规模的反击。我和阿卜杜拉讲过了，我说阿卜杜拉不要这样，阿卜杜拉不要这样做，不要这样做。特朗普说，值得一提的是，在特朗普任期的时候，驻阿富汗的美军没人死亡。被称之为厄运先知的预言家，最近因为准确预言了英女王去世而再度名声大噪。他之前还曾经成功地预言了2016年特朗普当选美国总统。在2021年底，派克又对特朗普做了新的预测。派克当时说，拜登将会被赶落台，将会被一个女人取代。派克说，他看到在共和党中会产生一名政治新星，一个黑人女人，一个很强大的黑人女人。这个女人非常支持特朗普，她会和特朗普在白宫一起工作，并且表现非常强大。根据派克这个预测来看，就是特朗普在未来将会重返白宫。关于特朗普这个预测会不会有成真呢？目前来看，美国的左派已经在竭尽全力企图让派克这个预言落空。正如特朗普，难怪好耐之前就有人戏称话 FBI 唔系咩联邦调查局，而系应该叫佢做联邦白痴局。而家睇起嚟，呢一个名真系名副其实啦。9月7日，特朗普喺佢嘅社交媒体网站真相社交上面发布咗一篇贴文，揭露话联邦调查局唔单止系 FBI 突击同闯入我屋企海湖庄园嘅时候偷走咗我嘅护照。而且啱啱通过法庭党才知道，他们还不正当地拿走了我完整而且高度机密的医疗档案和医疗历史档案。此外，根据福克斯新闻报道，一位熟悉这件事的消息人士报告说，联邦调查局查抄了特朗普40年的医疗记录，对美国司法部和联邦调查局突袭搜查他家的举动，特朗普抨击美国联邦当局在这件事件里面的做法，就好像共产党统治时期的苏联。在9月3日的公众集会上面，特朗普发出了强烈的声明，他说，细数美国历史上所有政府当中最令人震惊的滥用权力之一的时候，都没有比几周前更加生动的例子来讲明这个是对美国自由的真正威胁了。FBI 可耻的突袭和闯入我屋企海湖庄园，他是对正义的嘲弄，他在全世界面前嘲弄美国的法律、传统和准则。全世界都在这里注视住，全世界的人都震惊了。在讲到突袭搜查的具体细节的时候，特朗普叹息 FBI 和司法部的调查人员以虚假的借口获得了一位高度政治化的地方法官的许可，他们司法部和 FBI 在深夜挑